第一次没让你满意，这次必须让你满意。这咋了？你还有点想啊？我在抖音上老涮了，他们感觉对你特别有好感。感谢。问题就是说，就如果走到这些个烂路的时候，下面这个前后就有点就哗啦这一响，我不知道什么原因。咯楞咯楞咯楞那个，知道了，回去吧，回去吧。知道了是吧？知道了。好的。来，给我来一下。对这个，软氧机，没错。那是软氧机，那个咯楞咯楞那个就是肯定是软氧机嘞。收吧。走，正好试一圈，您开着吧。我开着。对，走。没了，没边了。没了。这个时候才是新车的感觉。对，这感觉是整体的。对。就找到那个几年前的感觉，新车的感觉。对。从业这个多少年了，这二哥？25年。今年多？你今年40。今年40。14岁开始学的，主要是奔驰跟路虎。对。后来就是奔驰我分开了。挣这个有钱人的钱好挣。其实，后来我发现啊，先不说有钱没钱，我发现我的性格跟路虎这个群体的性格接近相似度很高。就是感性比较多一些。感性比较多。对，并不是说你到最后，就是你要是跟一个人去相处吧，你要如果是价值观理念或者是你们思想不同频的时候，你很难受。后来我就发现啊，这些人感性，跟我的性格差不多。哪的人？河南开封。对，这是我最重要，一直坚守着弄路虎的最重要的原因，我觉得是啊。看来也是对这款车也情有独钟啊。对，就自己喜欢这款车。开路虎的人也直爽，啊，最重要的是直爽。你在聊的时候能聊到一块儿，你聊的时候不累啊。比如说像内蒙那边，我觉得特别感兴趣，就是每次只要修完车，你知道吗？他在老家可能检查花了3万吧，到之后完了3年好了，他他妈回家之后他给你发2只羊过来。他们那边就有这玩意儿，我就感觉我去，能找到那种尊重和技术的价值。但是你值得尊重了。是，被人家车主也感性了。是，所以说这个群体感性的比较多一些，所以我依然选择，我觉得还是跟这些人接触不累。本身来说就是都是相互的。对，你做到位了。对，以礼相待。他这个就是修完发动机保这个是多少？2年6万公里。啊，行，咱这就记住了是吧？有2年6万公里，结算单上都有。第一次没让你满意，这次必须让你满意。这是第一次来，很遗憾。是，不是你的原因啊？是一个小螺丝，就那一个小螺丝。对，其实咱也努力了，我其实特别想给你弄好，真的。我待1天嘛。对。然后呢，就是说我这始终我对你还是有感觉。是。所以说第2次我还得。是性格，我没说嘛，性格绝对有相同的点。就这个群体性格绝对有相同的点。感谢您。